穿了 Selapin 日前在多个年末舞台上都带来风格截然不同的特别表演。这次在 SBS 歌谣大战中，彩原登场时更是在舞台上霸气一把剪掉长发，引起全场尖叫。成员允真也带来高超的歌剧表演，演唱今年卡门歌曲，搭配卡兹哈的芭蕾舞，让网友都赞叹直呼 The Selapin 的开场真的都太用心了。